如果一个人当初伤害过你，他现在回头了，你会选择接受吗？我劝你对自己善良，对反复伤害你的人狠心。没有人回头是为了再爱你一次，他的回头是因为他实在是太孤独了，找不到人解乏了。他的回头是因为他在外面没有行情了，他找不到比你更傻的，找不到比你更好骗的，找不到比你对他更好的人。最好不要考验人性，更不要认为自己是例外。有的人爱你，无时无刻都在爱你，而有的人只有在他需要你的时候，他才会爱你。当他通过你解决了问题，他马上就会嫌弃你。不要忘了，他抛弃你时狰狞的嘴脸和痛苦的自己。一个让你尝过痛彻心扉的人，他从来就没爱过你。记住，伤害你的人不可能只伤害你一次，抛弃你的人最后还是会抛弃你。